老公啊，你多吃一点，我怕你不饱。谢谢老婆。你为什么吃这样多饭？你还嫌自己不够胖啊？你2秒前不是刚跟我讲怕我吃不够吗？哇，现在是嫌我烦啊？怎么？我没有。爸，你可以帮忙讲一下你儿子吗？嘉怡讲你是在关心你，可以乖乖听你老婆的话吗？你要我怎么按照他的话做？你这个畜生，能够娶到老婆都不错了，还娶到一个那么优秀的，你可以知足点嘛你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如果需要解释给你听，我们现在这段对话就没有意义了。你们继续吃，我去做马桶。哈喽，安哥。哎，彩玲，飞机场在长义嘞。安哥，我打算以后跟你们一起住。哦，决定好了哈。你要不要先跟我们商量一下？爸，你可怜一下他啦。发生什么事？我爸逼我订婚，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有人逼婚？他逼我嫁给一个有钱人的儿子。什么？你要不要问一下，看看雪琪可不可以代替你？所以我就跟他讲，如果他要硬逼我的话，我就离家出走。然后嘞？安哥，我打算以后跟你们一起住。你为什么不要好好的跟你爸爸讲一下？彩玲的爸爸很倔强的，他就是听不进，彩玲才会跑来我们家睡。这样哪里可以？我还要跟洪亮和嘉怡谈一下的。安哥，你让我住在这边啦，我可以还租金的。这个不是钱的问题。我先转1000给你，够吗？雪琪，你今晚睡客厅。彩玲，来，我帮你拿行李进房间。这又不是你的房子。我给你200，你不要跟洪亮和嘉怡讲。哎呀，安哥，雪溪不是那种人啦。对呀，200哪里够？哈37、 5、 64。55。哇，你得寸进尺啊你！大嫂啊，怕了你，55就55。彩玲，我帮你拿你的背包。你们在做什么？我们在讨论6月要去哪里旅行，讨论，我不是只负责点头而已。你也可以发表你的意见的啊。其实我们想去日本的。我不要去日本。 OK。你们去过哪些国家了？亚洲出名的应该都去过了。除了日本。你们没有去欧洲啊？我自己有去过，可是跟着番薯结婚之后就没有出过亚洲了。讨厌，为什么你在人家面前讲我的小绰号？为什么没有去欧洲？还不是因为有人赚的少。你不觉得你钱赚的少啊？为什么不要帮他出？我是可以帮他出的，可是他就是不让我多还。哇，没有想到洪亮竟然还有点骨气。你就只剩那么一点而已。彩玲，你出国应该经常坐 first class 哦，是什么感觉啊？哦，我其实很少坐 first class 的。那你们都坐 business class 啊？不是啦，我们是坐我们自己家的飞机。哇，我们连自己家的车都没有。我知道啊。我听雪琪讲，你爸要逼你订婚啊？对呀，他要逼我嫁给一个有钱人的儿子。你们认识的啊？我从小就认识他了，我们的爸爸是好朋友，我们算是一起长大的。有照片吗？哇，那么帅啊！是不是性格不好？不是啊，他人很好，而且很聪明的。那你为什么不喜欢他？我也不知道嘞，照理来说我应该很喜欢他的，可是就是对他没有感觉。那他介意姐弟恋吗？也不是应该没有原因喜欢洪亮，可是你还是嫁给他了。谁讲他没有喜欢我的理由？对咯，我完全没有喜欢他的理由。你们又要有男朋友啊？彩玲的妈妈等一下会过来找她。如果彩玲有男朋友的话，她可能会罢休。丽莎，你妈咪为什么知道你在这里？哦，我离家出走之前告诉他的。你离家出走，为什么跟你妈咪讲你去哪里？哇，你什么语气？很明显我没有想清楚嘛。我又不是经常离家出走。你到底要不要帮忙的？可以找别人嘛？为什么每次都是我来演？当然，你长得最帅啦。对，
而且我们其他的朋友都没有你这样有空。你要怎么演？我希望你演得很完美，要又自信又幽默又帅气。所以你是要演自己啦。臭美。我还需要你演得很有钱。哎呦，介雄，你好像不可以演你自己了。我们聊一下细节吧。我们是大学同学，你是读医生的，我们认识了2年，你一认识我就死缠烂打的追我，然后上个月我终于答应了。等一下，你觉得我这张脸追女孩子需要2年？我还读医生嘞，哪里会有人相信？你不可以那么快就追到我，不然我妈咪会觉得我淫荡的。我又不是雪琪，我在帮你，你为什么要攻击我？我只是举例而已，你可以不那么自我嘛。现在又不是你被逼婚。哇，被逼嫁给一个有钱帅哥真的是委屈你了。哎，你平时喜欢做什么？我问你妈咪问。我平时喜欢逛街，买名牌，做美容，做演唱会。跟我讲一些我不知道的。哦，我也喜欢弄头发和指甲。咦，彩玲的妈妈，哦，对，Hello uncle，你叫我什么？ Hello uncle，小妹，你好像没有小我几年呢。诶，你们家的楼梯在哪里？我们家的楼梯不在电梯旁边哦。不是，我是说家里面的。你们没有2楼和3楼啊？有，你要不要我丢你下去看一看？你在讲什么？没有了，2楼跟3楼我们已经租出去了，所以我把楼梯拆掉了。哦，来，进来坐。我有一点口渴，可以叫你的佣人倒一杯水给我吗？洪亮，倒一杯水给彩玲的妈妈。哦，有需要再叫我。哦，谢谢。哇，你们哪里请男佣的？他是我的老公。你是开玩笑的吗？对，我是在开玩笑的。所以现在是什么情况？你女儿好像硬是要住我们这里。彩玲啊，从小就被我宠坏了。不然你们把你们的屋子卖给我。大姐，如果你已经有屋子了，你们不可以买 HDB 的，什么是 HDB？政府主屋。主屋？哦，是不是好像那些穷人住的公寓？对，不然你先让彩玲在这里住几天先，等你先生气消后再看怎样。可是你们家这么小，又没有人可以伺候他，他哪里住得惯？我们的家哪里会小？这间是4房室嘞。哈？你们不是只有3个房间，为什么叫4房室？因为客厅也算一个房间。哦，有道理。你们的客厅跟我们的佣人房差不多大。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看门当户对？彩玲啊，是有钱家的女儿，我们不可以随随便便让她跟你们这些平民打交道的。让她跟雪琪做朋友，已经很纵容她了。喂，小妹，你不要以为你有一点钱，讲话就可以这样臭哦。我们虽然穷，可是我们穷了有骨气。彩玲可以跟雪琪交朋友，是她的福气。这里有一张空支票，彩玲这几天住在这里的开销，你们可以随便自己填。我跟雪琪会确保彩玲在这里住得舒舒服服的。哇，爸，他这种态度，你都对他这样客气啊？你才什么态度啊？跟我们的客人讲话最好放尊重一点啊！妈咪，你跟爸爸讲，除非他取消婚姻，不然我不会回家的。这个男的是谁？他叫建雄，他是我的男朋友。 Hello， 安迪。你神经病啊！不是跟你讲不可以在外面乱交男朋友？我没有乱交男朋友，建雄家很有钱的。有钱过伟豪家？谁是伟豪？他的订婚对象。安迪，如果伟豪的家里算有钱的话，那这个世界应该就没有穷人了。哦，口气这么大，那你家是做什么的？
Bitcoin 刚出的时候呢，只值1块钱，当时我们就买了100万，到现在都还没卖。最近呢，Bitcoin 涨到了100千，你觉得我们家是做什么的？女婿啊，彩玲，为什么没有早点跟妈妈讲？哦，安迪，忘了跟你讲，当时我们是用美金买的。亲家，那你是住哪里的？住哪里啊？那要看你讲哪一间房了。哎，你们等我一下，我打电话叫我老公把订婚取消掉。可以，安迪，你跟那个伟豪讲，有什么不满意的话呢，直接来找我，我赔偿给他。建雄，你还叫我安迪啊？岳母，建雄，你太厉害了，所以我们几岁要结婚？演得很爽哦，希望他们真的来找你啊。他们应该死都不会猜到我是住隔壁的。你们决定好去哪里旅行啦？老婆啊，北海道6月蛮凉的，你要不要考虑一下？不要，今年我想去欧洲。我们今年去欧洲旅行。哎呦，大嫂，你让狗选一次啦。雪琪讲的对，是时候让我选一次了。你想去哪里？我的选择是我老婆想去的地方。你装什么酷？我们一直飞亚洲，还不是因为你在赚算米？我不选择跟你离婚，你已经很幸运了。对咯，你这个不知足的家伙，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你到底在帮哪一边？你们出国的预算是多少？去欧洲1个星期，一个人至少2-3千吧。哇，这样不是等于狗1个月的薪水？老婆，你不觉得夫妻之间赚多的应该出多一点吗？你不觉得你应该赚多一点吗？哦，如果我赚多的话，我担心我们之间的感情会变。对，我会变得更爱你一点。所以你终于承认你是爱我的。狗，你没有存钱的啊，你工作了这么久，应该有存一点吧？有是有，可是钱都是给嘉一管的。你那里可以这样，大嫂工作已经这样忙了，你还要她管钱？哎呀，不用紧啦，管他的钱其实蛮轻松的。真的啊？对啊，因为他的存款很少。彩玲，你爸爸讲不可以取消订婚。啊，为什么？建雄家不是比较有钱？对，可是你爸爸已经答应伟豪家了，你也知道他这个人是很守信用的。哈，那现在怎么办呢？我也不知道嘞。其实我怀孕了。哈？建雄，我也是前几天才发现的，你会负责任的哈。是男的还是女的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还没去看医生。难怪我觉得你最近好像有点胖了。你要死吗？建雄，你这种事都做得出来？岳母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跟彩玲是真心相爱的啊，难道你想靠我们一家三口妻离子散吗？对了，妈咪，你成全我们啦。我不知道怎么管了，你自己跟爸爸讲。哇，其实我们两个的默契蛮好的哦。对，你那句妻离子散太经典了。是吗？其实我是即兴的。你们两个白痴，万一他们发现你的肚子没有变大怎么办？哎呀，雪琪，这种小细节不用太在意的。对啦，况且他们不一定会发现的嘛。彩玲应该只是住几天而已，你觉得我们应该填多少？要不然我们填半个月的租金？这样少咩？他讲可以随便填的嘞，我看他连自己银行有多少钱都不知道。我们哪里可以这样贪心？你为什么是有原则，不是有钱？我觉得我们应该填半年的租金，这样夸张咩？半年几千块嘞？几千块钱对他们来讲是散钱来的，他们哪里会发现呢？其实他们这一辈子应该没有租过东西，我看他们都不知道市场价是多少。哇，你开窍了？为什么会讲出这种有智慧的话出来？对咯，很吓人嘞。所以这个钱我们要怎样分？我们谁说这个钱你有的分？为什么没有我的份？因为我们买这个家的时候，你1分钱都没有出。哎，我花钱养这个番薯长大，然后这个番薯花钱买这件物质，你说这件物质我有没有份？哎，我嫁给这个番薯嘞，我的牺牲是不可以用钱来衡量的，好不好？为什么我每次躺着也中枪？你有没有听过百善孝为先？
孩子给父母钱孝顺他们是天经地义的。是吗？租客给屋主钱，好像也是天经地义的哦。你竟然把我当成租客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忘了你连租客都不如，租客至少还会还租金，你不给租金就算了，连一点家务都不肯做。你们两个冷静一点，不要吵。我的那一份你们拿去分好不好？我这个儿子的头脑已经烧坏了，竟然觉得会有他那份。对了，先给雪琪也不会给你啊。你到底几时要跟你老婆离婚？几时离婚，那就要看你今晚的表现喽。讨厌，人家都已经下班了，你是要我 OT 呀？对，如果加班费不够的话，今晚做完了我再补给你。好啊。我们听到仓促的敲门声。你这个贱人，那么多男人给你勾引，你竟然勾引我老公！你竟敢打我啊！哼，你老公早就已经不爱你了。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对，为什么我对你那么好，我对你那么死心塌地，你为什么这样对我？因为你实在是太会花钱了。好啊，你们，我现在就报警，让警察来主持公道。我们又听到仓促的敲门声，警察来到现场。是谁报的警？是我报警的，我找到他们两个在偷情。偷情？偷情？你报什么警？偷情应该去找律师吗？安哥，昂哥，杀人蛋杀鸡蛋，这个女的刚才动手打我。啊！你看，这种理由才应该报警。爸，你可以照剧本念嘛，不要一直改台词。我的对白这样少，我没有改一下，我要怎样发挥？你发挥什么？又不是你去试镜。好。是谁报的警？是我报警的，我抓到他们两个在偷情。麻烦你把身份证拿出来。啊，98年的，你才27岁，你看起来像30几嘞。我不是叫你不要乱改台词。我没有乱改台词，我是跟着剧本念的。哈？真的啊？什么烂剧本来的？洪亮，没有钱的感觉是怎样的？你可以问一点别的问题吗？洪亮，长得不好看的感觉是怎样的？为什么你会这样问？因为你又穷又丑啊。我的意思是，为什么你想知道？哦，不是啦，我身边的人都对我很好，可是我老担心他们是因为我的家境和外表才对我那么好的。所以你宁愿长得像我这样？当然不是啦，我只是想知道人到底可以有多现实。其实从小到大，好像没有人无条件对我好过，哇，就连你家人啊？特别是我家人。这样你的生活不是过得很辛苦？你有没有想过要去整容？我爸讲，就算我整容成功，也会长得不好看。谢谢你，我突然间感觉很感恩，我会珍惜我的优势的。所以有钱的感觉是怎样的？有钱不一定是好的，不用用功就有钱花，你不觉得很没有成就感啊？我不觉得。而且啊，我每次要吃东西的时候都很难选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什么都付得起啊。你知道有多伤脑筋吗？我很想知道。还有啊，我每次要去哪里，我爸都会派一个司机来载我，你懂有多麻烦吗？这个为什么会麻烦？诶，好像不是很麻烦哦。这鱼圆面的鱼圆好吃哎。哦，是啊。爸，你觉得鱼圆是用什么做的？你要不要猜一猜？这个鱼圆吃起来有点腥味，我猜应该是加了海鲜吧。没想到我的儿子是包青天在世。至于是哪一个海鲜，感觉像是手动做的吧？你有什么看法？我感觉你比较像是手动做的。可是吃起来它的嚼劲又不像是手动。你要不要往食物的名字想一想？鱼圆，鱼圆指的是形状。哎，洪亮，以后我们出门，你不要告诉别人你是我儿子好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很多人讲我们长得不像。哦，OK。彩玲这几天住在这里的开销，你们可以随便自己填。
哇，爸哎，我还没讲， ，sorry，我接起来。可以找别人吗？为什么每次都是我来演？当然你长得最帅了，sorry。可以不要这样心虚，可以不要这样心虚吗？这个人。有照片吗？ sorry。对啦，你这个身材不是我持续啊。你这个不知足的家伙。哦，你这个不知足的家伙。是属于哪？是谁？敲到我窗。是谁报的警？是我报警的，我知道他们两个在偷情。不要举手。难怪我觉得你最近好像变胖了。你要死嘛？哎，学习学习。哇，Happy New Year！